1300多年前，唐朝高僧玄奘离开长安，前往西天取经。他到了天竺国印度，苦苦钻研了10余年，带回1335卷经论。这件事被明代吴承恩写成神怪小说《西游记》，弄得家喻户晓，人人皆知。西天有真经，西天有极乐。不知为什么，这个传说一直撩拨着东方人的心。可西天究竟在哪里？如今人们知道，印度和中国不论地理和文化都同属于东方。印度阿弥陀经所向往的西方极乐世界显然不是印度，还得继续往西寻觅下去。走啊走走，唐僧骑着白龙马终究没有走出东方，倒是西方使者1000多年后展着科学的翅膀来到东方，带来了令中国人目不暇接、眼花缭乱的新事物。万国全图、坚船利炮、逻辑推理、天体运行、民主共和、市场经济和耶稣基督。从此，再也没有一个词像西方这个词一样，令中国人爱憎交加、百感交集了。从此，中国人的命运就跟可恶、可疑又可爱的西方纠缠不清，合也合不来，割也割不断了。如今方兴未艾的出国热、留学潮，正将西方经世致用之学和荡涤灵魂之经源源不断地输入中国，再造着这个古老的身心。1582年，利玛窦来到中国，他不是意大利政府的特使，也不是中国朝廷的贵宾，他是一名上帝的使者，一头扎进了中国最底层，在广东肇庆乡村里一住就是20年。一天，利玛窦看见一个垂死的人被遗弃在路旁，便将他抬进一间小茅屋里细心养护。不久，这个卑微可怜的穷人成为神州大地上头一个基督徒。当利玛窦发现中国祖先敬畏上天的道统时，大为兴奋，确信这正是基督信仰的一个远古印证。20年后，他入京传道，先后带领文渊阁大学士徐光启、水局郎中李之藻、监察御史杨廷云皈依上帝。徐光启，这位农政全书的作者，不仅挚爱祖国的土地，也深知上帝的恩惠。他说，国人若能敬畏上天、侍奉上天，尧舜禹三代之风何不可还。上帝的使者也给中国带来了科学，利玛窦传授几何、天文、音乐、绘画、水利和火炮技术，写了10几本书。著名的中国科技史作者李约瑟说，自从耶稣会传教士进入中国后，中国的科学与世界的科学便汇成一体了。清朝顺治年间，德国传教士汤若望是朝廷的钦天监正，负责制定历法，他与顺治友情深厚，绵里相交。宣武门第一座欧式大教堂建成时，顺治亲赐额匾“通玄嘉靖”。顺治死后，大臣杨光先上奏：“非我族类，其心必殊。
宁可使中国没有好历法，不可使中国有西洋人。当时康熙才7岁，辅政的鳌拜竟然将汤若望定了凌迟死罪，其他传教士也遭杖刑流放。1665年4月16日上午11时，汤若望的死刑判决书送到太皇太后手中。突然间，北京发生地震，故宫摇撼不已，地面狂风大作，京城一片昏暗。地震持续了3天，辅政大臣们惊恐万分，慌忙请太皇太后颐指定夺。太皇太后传谕，立即无罪释放。汤若望75岁去世，葬于利玛窦身旁。他们的尸骨长眠在北京，他们的名字写进了明史和清史，他们的生命属于中国。康熙临朝亲政，令大臣杨光先与传教士南怀仁一同到观象台推测日影和星象。南怀仁主款接福，杨光先主款不合，康熙立即任命南怀仁为钦天监正，追缉汤若望，驱逐杨光先，逮捕鳌拜。1692年3月22日，康熙发布赦令，列属传教士对中国的贡献准许自由传教。康熙亲临宣武教堂，题写了敬天和万有真源两幅匾额，又作诗称颂耶稣：供求十架血成溪，百丈恩流分自惜。在《生命之宝》一文中，康熙明确表示：天门久为出人闭，福禄全是圣子通，我愿接受神圣子儿子名分，得永生。这水今天淹的是百姓，如果我们不能好好感知天意，这水明天淹的就会是这座紫禁城。当时传教士翻译西方科学著作数十种，又帮助中国制造火炮数百门。康熙大帝每日请南怀仁、徐日升、闵明我3人入宫授课2-3个小时。在徐日升、张成协助下，康熙大帝与俄国彼得大帝签订了中国近代史上极为罕见的一个平等条约——中俄尼布楚条约，双方在上帝面前盟誓恪守。康熙还开了海禁，使中国土地上破天荒有了外国洋行。不知到底是谁的过错，不知是不是命运多舛，正当中国和平的、幸运的一步步走向世界、走向科学、走向蔚蓝色之际，一场小小的变故，一个轻率的决定，竟然使中国180度大转向，回过头去闭关锁国，昏昏欲睡200年，错过了人类工业革命最辉煌的时代。18世纪初叶，梵蒂冈教廷派遣34岁的主教多罗来华，以捍卫纯正信仰为名发布谕令。不能用上帝这个名字，要用拉丁文 tus。 教堂不许悬挂敬天一类额匾，不准敬孔祭祖，不能称许中国古经等等，违反者开除教籍。康熙立即将他逐出国门。康熙说，中国人的上帝就是真神，天不是物质的天，敬孔祭祖也不是宗教，乃是孝心与敬心的表达，与基督信仰毫不冲突。
教皇无动于衷，一意孤行，再派主教嘉乐前来重申谕令。康熙十三次接见他，见毫无变通余地，于是朱批如下：西洋人等无一人通汉书者，说言议论令人可笑者多，今见来臣告示，竟与和尚道士异端小教相同，彼此乱言者莫过如此，以后不必西洋人在中国行教，禁止可也，免得多事。四年后，雍正真正敲响了天主教在中国的丧钟，信教的中国人一律处以极刑，教堂一律没收，传教士一律赶出国门。雍正说，你们想把中国人变为信徒，成为你们君王的顺民吗？一旦上万艘洋船来了，中国就大难临头了。然而一百多年重新闭关锁国的结果，是十几艘洋船一来，中国就垮了，使中国皇帝再也不能像康熙一样懂得与人家体面地签订平等条约，而只能在惨败下屈辱地签订不平等条约，使中国不再出现徐光启、康熙一般具有开明胸襟、重视西天使者的领袖，而只会沉溺在自欺欺人的大帝国美梦中，直到被打得一败涂地。哦，伟大的十八、十九世纪，你这人类历史的转折点，纺织机、蒸汽机、电力、电讯、铁路、石油，法国革命、天赋人权、三权分立，中国呀，为什么恰恰在人家突飞猛进的日子，你却昏厥过去了呢？清廷一劳永逸地赶走了上帝的使者，砰然一声关上大门，过起木乃伊一般的太平盛世。接下来是一段最刺伤民族感情却最富有历史意义的故事。1792年，英国特使马格尔尼率庞大使团来华，成员包括科学家、数学家、艺术家和医生数百人，礼品有科学仪器、绘画、军品和车船模型600箱。没想到一上岸，这些人全被视为前来叩受进贡的贡使。乾隆给大不列颠国王一封诏书，那上面说，你请求派一人常驻天朝，照管你国买卖一节，跟天朝的体制不合，绝对不可。西洋国家很多，非只你一国，如果都请求派人留居北京，岂能一一准许？天朝福有四海，应有尽有，不拘你国货物，特此示之等等。24年后，英国特使阿美士德再次来华，这次更惨，只因阿美士德不肯向嘉庆皇帝双腿跪拜磕头，竟被驱逐出境。利欲熏心、心急火燎的英国商人，一方面有力地提醒英国议会，任何高尚的外交手段在中国都不会有什么结果；另一方面就干起了极不高尚的勾当，向中国大量偷运鸦片。中国尽管贫弱不知、腐败不堪，却从来不失君临天下的大帝国风范。1839年，林则徐尽数销毁了英国商人的200多万斤鸦片，将总监义律轰到了大海上。
英国远征军十六艘军舰迅即北上，攻陷天津，直逼北京。接着便是清廷一连串惨败，一连串让步，一连串不平等条约。阿 Q 式的满清朝廷挨了一顿打，并没有醒过来。负责外交事务的两广总督叶明琛一律不见外国人，以至于叶明琛这个名字在英文中竟成了死不交涉的代名词。直到1860年，英法舰队再现天津，咸丰皇帝看到英女王国书上有“朕”的字样，还愤然朱批，夜郎自大，传令迎头痛击，全歼丑类，又将英法谈判代表团一行39人全部投进监狱。等3天后，联军打进北京，咸丰逃往热河时，39人中已有一半被狱卒折磨致死。联军焚烧了咸丰皇帝的豪华别墅圆明园。又过了10几年，清廷才在列强压力下放弃了外国来宾跪拜磕头的规矩，接受各国公使觐见，也派出了历史上第一位驻外大使郭松涛。哦，中国，你这个被马克思形容为小心保存在密封棺材里的木乃伊，你再也不能像以往同化周遭蛮夷一样同化掉这些来自大洋彼岸的不速之客了。这些西来的金发碧眼者，到底是你的克星呢，还是信使？是敌人呢，还是朋友？中国呀，你不应忘记，200年前利玛窦、汤若望等西方使者一度来到你身边，以科学和信仰如微风和细雨款款沐浴着你，你却轻率地关上了门，沉溺于自大自闭之中。直到这一次，列强以坚船利炮如狂风暴雨彻底荡涤了你，叫你再也关不上7零8落的大门了。哦，昊天上帝，你为什么非要打开神州之门，强迫他拥抱世界，却全然不顾他咬牙切齿恨之入骨的感情呢？你为什么软硬兼施，乃至恃强凌弱，非要从沉睡中打醒他，从骄傲中降服他，哪怕他100年愤愤不平，200年耿耿于怀呢？难道你非得将西天真经包裹在隆隆炮火中，伴随着羞辱和泪水为中国洗礼吗？如今150年过去了，当中国终于走出黄河，汇入大海，即将展翅翱翔于蓝天的时候，回头望去，那珠江的炮火，塘沽的硝烟，满清皇帝的刚愎自负、愚昧无知和一败涂地，一切羞辱仿佛都带着一丝神秘，一份天意，向今天的腾达和明天的希望招着手。1840年的炮声送来的不仅是鸦片和强权，还有中国人见所未见、闻所未闻的科技文明、民主自由和基督信仰。这三样东西由浅入深地展示了西方文明的经济器物层面、政治制度层面和宗教信仰层面。保守派全盘拒绝上述一切，
如乾隆、慈禧和毛泽东；洋务派只要经济器物，如曾国藩、李鸿章和邓小平；变法派效法政治制度，如康有为、梁启超和胡耀邦、赵紫阳；真正从信仰层面进入了西方文明根基的人并不多，也不曾形成什么派，如基督徒徐光启、洪仁玕和孙中山。著名史学家汤因比说，一个完整的一体化文明在传播时会被分成科技、政治、艺术、宗教等成分，这时各种成分的传播力通常与其价值成反比，也就是说，越是不重要的成分越受欢迎，越是重要的成分越被排斥。比如科学技术就比宗教信仰传播得快速而广泛，这种对最小价值成分做最大、最快、最广泛传播的自动选择，显然是文化交流中一条不幸的定律。不幸的是，至今中国仍在这条不幸的定律下痛苦地徘徊着。炮舰、不平等条约与传教士之间扯不清的瓜葛，借着隐隐作痛的民族主义情绪，大大加重了这个不幸的徘徊。我们接受西方文化的时候，我们对它整个历史都不清楚了，我们只是接受它最近的东西，就是我们就把西方看成是启蒙运动以后的西方。实际上如果我们深入研究，西方的民主跟上帝是有非常密切的关系的。实际上最早提出民主就是加尔文派的人，而最早说要推翻暴君是路德派的人，是宗教改革才是真的开始了民主。但是中国好像对宗教改革也不重视了，这个康有为稍微重视一点以后就不讲了，就讲启蒙运动，这是一个不可知论跟无神论为带动的，而且以暴易暴的这个精神啊来讲所谓民主科学。所以我们对西方整体根本就缺乏理解，这个我是很深的啊发现，因为我到西方以后我花很多时间去理解西方的历史，像历史跟基督教是从来不能隔开关系的。而且西方最成功的革命，你发现最少流血的都是基督徒的革命。西方文化就是基督教文化，基督教文化里面有一个基础的信仰是非常好的，是我们中国人所没有的。他就是他不承认人有等级之分，他说在这个主的在神的一下，我们都是他的儿女，都是他的儿女，所以在主内弟兄就是被大家完全相等，这是个平等观念。这个平等观念在基督教里面是一个信仰的一个基础。你假定说否定了你主内还有兄弟的话，你就一个人是老大，这就不是基督教的信仰，这是另外一种信仰，那在中国没有这个信仰。中国儒家思想人人是分等级的，中国文化里面缺少一个东西，就是中国人没有终极的关怀。我们活着为什么？我们到底爱什么？真的爱自己的君王吗？那个是假的，所以中国人不诚实。真的爱自己的父母，这个诚实；爱自己的孩子，爱自己，那就是一种不能超过血缘。中国人爱不能超过血缘，中国人能力也不能超过血缘。一旦超过血缘，包括你的事业，包括你的学问，什么都崩溃了，没有这个能力。因为我们没有终极的关怀，我到底是为什么？所以现在西施的话就为谁而战？我到底为什么而活着？我活着的目的是什么？基督徒很简单，我荣耀上帝嘛。你可以笑他，但是他有个终极的关怀。当西方资本贪婪吸食中国血浆的时候，上帝的使者们却默默地将生命献给了中国。1862年，马克思坐在大英博物馆里，以智者的口吻嘲笑中国像一块活的顽石。
他也许不知道，早在300年前，传教士范礼安已远涉重洋，以生命和爱来呼唤中国。顽石啊顽石，你何时才开呢？马里逊来了，死了。船长曾问他，你想改变这个泱泱大国？他回答说，不是上帝。李提摩太来了，死了。他的私人秘书梁启超成为中国的赤子。戴德生来了，死了。他的儿孙五代现身中国。他说，我若有100万英镑，不留下一块不给中国。我若有100条性命，不留下一条不给中国。成千上万的西天使者在误解、敌视、困苦和牺牲中前赴后继，来了，死了。他们这是为什么？是为了钱财吗？不，他们都是清贫的人。是为了列强吗？不，他们是列强的批评者。是为了名声吗？不，他们总是悄悄来了，从一个舒适的地方来，又悄悄死了。有的一家老小死在义和团的刀下，有的死在穷山恶水、饥寒交迫之中。他们到底为了什么呢？答案只有一个，耶稣也是这样来了，这样死了。当天道进入凡世，当神圣化作现实，竟是这样奇妙，这样恢宏。数不清的西天使者，步耶稣的后尘，背着十字架，一个个来了，一个个死了。他们是从天上降下来的种子，一粒种子落在地里死了，就结出许多籽粒来。当宋尚杰把美国化学博士文凭丢下太平洋，依然投身于传道生涯的时候，当尼陀生将夜半的更声敲响，开辟出一所又一所神州教会的时候，当王明道一步一步走回监牢，将释放书退回给玉立，甘愿为信仰做一辈子牢房的时候，当西方传教士全部被赶出中国，当无神论严酷地控制了整个神州，中国基督徒却百倍地涌现，千倍地发展。哦，昊天上帝呀，你威严的脚步分明已经踏上了神州，这脚步是如此气势磅礴，不可阻挡。哦，中国，你终于踏上了一个新发现的征程，你一步步看见地球滚圆的弧度，看见它携带着整个人类世界被遥远的太阳抛甩着，急速旋转成一个椭圆的圈子。当它旋转到耶稣入世后的第2000圈时，你终于不得不抬起头来，沿着蔚蓝色大海的尽头遥望那蔚蓝色的天空了。多少女子吞沙，多少浪子成罪，多少赤子头落地，多少游子不
思归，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久久没有父亲的消息？没有父亲的消息。Shut up!